你试过叫醒一个假装打呼的人吗？他们连呼吸都在演戏。装睡的人就像一扇从内反锁的门，无论你多用力敲打，他们都不会为你打开。你说机会来了，他们闭眼说太累了。你说改变很简单，他们翻身说明天再说。他们的逃避不是因为无知，而是因为害怕面对现实。你无法叫醒一个不愿醒来的人，就像你无法点亮一盏拒绝通电的灯。与其浪费时间试图唤醒他们，不如把温暖留给那些愿意睁开眼迎接阳光的人。放下执着，不是放弃，而是让自己走得更轻盈。